对不起各位了，我又整冰箱小饮料了。谁家的冰箱它放剩菜呀？天气这么老热，你不整点这冰冰凉凉小饮料，这夏天可咋过呀？你瞅我短袖都穿上了，冰箱还空着。今天这小饮料也不多，简简单单整了4、5、6、7、8箱吧。沉浸式冰箱小饮料啊，首当其冲的就是俺家夏天冰箱的搭子。谁家夏天的冰箱能没有椰子水呀？天然电解质，孩子和老爷运动完之后，你必须搞一瓶。嘘，都别说话了啊，沉浸式。这玩意儿俺家冰箱我可以这么说，从来没断过，老爷都可以断1天，但他不行。泡的那金银花我是一口都喝不下，金银花柚子汁我一喝一个不吱声。现在到了我最爱的环节，苹果汁。分享一个 DIY 的喝法啊，你就把这玩意儿你走开，咔喝一大口，然后给它放在冰箱冷冻里面，给它冻成小冰块。然后你早上出门当牛马的时候，你就把你家那个咖啡液往里一整，就是一杯苹果美式，怒省20-30。过日子这一块你就跟我学吧，骑自行车上酒吧，咱们该省省该花花。叮叮，先炖银耳羹，这玩意儿我跟你说，老娘们可以多吃点。但是现在天气热了，你说那泡的、煮的啥的哈，都感觉太热，吃不下去呀。那你说我多有心眼子？开盖即食，懒鬼超爱。每次用这小金碗吃银耳的时候，我都感觉自己过上了那种富太太的生活。你别说呀，情绪价值给的挺足。这个是红枣莲子，这个是鲜炖百合，我愿意吃鲜炖百合的。咣咣叮叮咣，天气热，柠檬共和国的柠檬小饮料就来啦。你别说，天气热的哈，人多吃点酸的行。主要是这个颜色是我最喜欢的黄色。全家人的最爱蓝岸矿泉水，这玩意儿我都数不清喝了多少瓶了。这个矿泉水当时买它吧，就是感觉能花小钱办大事。你瞅瞅这包装多高大上啊！虚荣心上头了。后来发现这玩意儿真挺好喝，长白山的什么冷泉，你就喝着挺得劲儿。我以前感觉那矿泉水能有什么区别？你别说呀，你喝着好喝的矿泉水，你发现哎，它确实有点区别。瓶子的包装有2个颜色，这个是灰色，还有一个是蓝色。我每次买4箱的时候都能收着2箱灰的2箱蓝的，我估计是随机发的。这是我买的第4箱了，茉莉雪芽，就是那个奶茶，跟外面俺们22块钱买的一杯那玩意儿是一样的，但是这玩意儿必须得放冰箱啊，放冰箱老好喝了。最后一箱了，红石榴雪橙汁，你就听这名儿，它就带那个好喝样。红石榴加雪橙能不好喝？夏天就爱喝小果汁。当，今日份冰箱小饮料已经装填完毕了啊！接下来1个礼拜的快乐就靠他们了。关注我呀！